发声两分钟，让世界听见你。今天要跟你分享的主题是：学习有用吗？有位网友啊，他看了我第65集《让世界看见你》的视频，他是说如何提升你的沟通表达能力。他看了这一集以后呢，回馈给我说：“刘老师，谢谢你的视频，看了很受用。”哎，我就好奇多问一句，你说很受用是什么意思呢？后来他回答说，哦，就是对我很有帮助的意思。我说，哦，原来如此，请问是怎么样帮助到你呢？他想了好一阵子才回复我说，我希望这个视频能够当我在面对有钱人能力比我强的人的时候，会能够接受我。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，会接受他，而且是三个字，就是我希望。有一些人的学习啊，很多时候都是停留在知道，而不是在做到。他无法将他学习的东西呢，实际上的落地。如果我们的学习呢，没有真正的落地，那学习等于是白学。学习有用吗？这句话要怎么说呢？如果有用就有用，如果没有用就没有用。意思说，如果我们的学习不能把它用出来变成实际的行动，所有的学习都是没有用的。这位网友啊，在他的朋友圈曾经分享过一句话，这一句话叫什么呢？赶快学习，不要被时代淘汰了。哎呀，这句话讲得很好啊。有一些人啊，不管学多少啊，还是会被时代淘汰，因为他所有的学习都没有用出来。所以啊，看视频不是要知道，而是要让我们真正的做到。我是游泳记，简单容易记，叫游泳器。明天见，拜拜。